手机简讯响起，但传来的竟是一封饭店住宿员邀请，不止呢可以免费住，而且还可以领薪水。但真的这么好看吗？仔细看简讯内容，条件写下产品使用完后要分享到社群软体，500字以上，还要加3张酒店相片以及客房照片，而且内容不可抄袭他人，年龄不限，根据试住饭店不同，每次可获得1万到5万元不等。加入群组后，等待时间还分阶段给福利。第一天指定 YouTube 上看影片留言就有30元奖励金，但到了第二天，奇怪的来了。预付的活动，预付什么？其实他并没有说，1小时之内就可以回馈给你，只要一质疑的，立刻被踢出群组，而且马上就有人贴说他有付了钱，而且有回馈进来的这样的一个情形。预付什么？管理人不说，提出质疑，立刻拜拜，会有人同步贴出奖励金照片，增加可信度。第一步的部分是先透过这种小额支付的方式先获取你的信任。那当然有人会问说，那你公司的背景是什么？但是其实都不会获得回应啊。北市多家知名星级饭店都曾找过秘密客试住，但工作内容和简讯上的内容差很大。其实写下来的话，绝对不是1、2张照片可以完成的。它重点是光一个可能房间的一个角落，可能就要拍3到4组照片。达人也说，工作内容从入住、床垫品质、摆放位置或是服务态度等，都是考评条件。报告一交出，至少20页起跳。业内推荐之后才会选上做试住员，大部分的话都会阐明这个饭店的名称或是里面的工作内容。想免费住饭店，秘密客不好当，甚至还要经过认证，类似招募简讯是真是假，恐怕还得多留意。体育新闻王翔、张慧贤台报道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